China has won international acclaim for its achievements in the cause of human rights during the regular Universal Periodic Review conducted by the UN Human Rights Council. China's top diplomat in Geneva, Chen Xu, told Xinhua on Tuesday. 国别人权审议是各国在联合国框架内就人权问题进行平等、坦诚交流，开展建设性对话与合作的重要平台。我在发言中介绍了中国人权事业取得的巨大成就和中国的30项人权保障新举措，主要涉及增进民生福祉、加强人权法律保障、促进国际人权合作、支持联合国人权机制工作等各个方面。中方坦诚务实的态度、高效有序的组织得到各方的赞赏。绝大多数国家积极肯定中国在促进和保障人权方面做出的不懈努力和取得的历史性成就，纷纷表示愿同中方加强在人权领域交流互鉴。许多国家的代表提出了大量的建设性意见和建议，当然也有个别国家在发言中罔顾事实真相，基于意识形态的偏见和毫无事实根据的谎言谣言，对中国进行无端指责与抹黑。中方已就此表明了严重立场。